更换过主板的电脑就没有保修了吗？今天粉丝寄一台联想小新笔记本哈，描述说开机中碰了几下 Type-C 充电口，电脑就不开机了，然后电源灯狂闪，充电口呢还有轻微的咔咔声。看这描述啊，应该是电脑短路了。不过让我吃惊的是啊，粉丝竟然让咔咔声响了一整天，这真是个狠人呐！然后拿去售后保修，售后以之前换过主板，导致主板和登记信息不符为由，直接拒保了。没办法，粉丝又拿到当地维修，发现有个芯片短路了，但是呢，很遗憾哈，没配件，所以呢就给我们发了过来。好，我们来拆机看一下，拆下主板，揭掉防定电贴纸。目测全板哈，有一处明显的维修痕迹，就是显存供电这里，并且风扇接口呢已经被吹糊了。然后我们观察一下这个上家所说的玻璃芯片，应该是充电接口旁边这个，也明显可以看到充电接口边上的这个 Type-C 芯片哈，确实是直接烧糊了。这种情况呢，应该是短路造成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直接先量一下主板的对地阻值，看都有哪里坏了，哪里短路了。测试呢，显卡并没有短路，但是被动过的显存供电啊，明显是短路到0的。那我们就排一下，看是前级还是后级。这种情况呢，应该是显存短路了。如果说是显存短路啊，这个显卡估计也保不住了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只需要把这个供电电感的桥梁断开，看是前级还是后级。如果是后级呢，肯定是显存短路了。好，去掉电感，很明显哈，是后级还为0，前级呢供电正常。代表呢是后级短路了，显存是短的。我们先不管它啊，先来看一下接口电路状态是什么状态。测试充电接口处，这个裂的玻璃芯片啊，确实已经短路短到3欧了。那这个芯片呢，100%是坏的。这个芯片名字叫 TPS65994，如上家所说啊，这个芯片是带程序的，现在确实是不好找。但是呢，很遗憾哈，我们这里刚好有。所以呢，我们直接拆下来，先换上，先来测试一下机器开机是否正常，然后再说显卡的事儿。因为这个芯片是个玻璃芯片，相对来说很容易坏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要非常小心的取下来，然后再装到粉丝的主板上来测试一下。如果一旦坏了，我们想找到第二个一模一样的这个芯片啊，我估计就不好找了。拆下坏的芯片，测试主板的状态呢，有一路还是短路，短到4欧。因为没有图纸呢，所以呢，我们直接采用烧机大法来烧它，看是哪里坏了。3伏3安来烧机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用手持这个热成像。上次用嘴修机器，粉丝说有点不雅，明显显卡边上这里有明显发热的地方。那么就来判一下，看是不是这里短路了。看情况，这一路是通到显卡供电啊。那我们就先把显卡供电断开。好，现在已经不短了。那我们就接着装回这个玻璃芯片，看能不能加电。好，换上芯片，我们接着来插电。第一个呢是 Type-C 充电口，很遗憾哈，主板并不会升压，要么还有问题，要么刚才的芯片没看好。找了一圈，让我很是失望哈，也没再找着问题。就在我快要陷入绝境的时候，突然想到前几天修了一个戴尔的机器，必须要用原装充电器啊，它才升压。用普通的 Type-C 或者苹果的 Type-C， 它不会升压。所以呢，我拿一个联想的原装 Type-C 再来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升压。用原装充电器啊，让我大吃一惊，发现它能升压20伏哈。这今天啊，差一点掉坑里，要不然修饰也修不好啊。既然能升压呢，我们就装机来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正常加电，能不能正常屏幕显示。显卡呢，肯定不用想了，用都用不了。好，屏幕已经亮了，成功上岸。刚还升压呢，这装起来都不升压了。刚说上岸，一装电池呢又不升压了。拆开主板一测，现在供供点是短路的，这种情况肯定不升压。既然供供点短路，那咱们接着烧。烧出来的结果是还是显存供电周围明显有地方发热。刚才把显存供电的电感去掉了，现在大短路呢是显存供电的冒失管，是显存供电的负荷冒失管短路了。去掉之后呢就不短路了。插电一样20伏升压正常。接着
再次来装机。好，成功开机，充放电，包括声音键盘，所有功能除了显卡之外全部正常。啊，我看你描述说碰了一下它就不开机了，黑屏了。它那个 Type C 的嘛，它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在那里晃了几下吧，因为我去拿东西，那个刚好放在桌子边，晃了几下，我感觉是晃，它晃了一下，闪了一下屏，然后我没管它，过了一会儿它就黑了。然后一直咔嚓咔嚓，你没管它一整天，然后就嗝屁了，是吧？对，然后那个 USB 那个接口声音很小，就感觉像那个继电器那种声音一样，那个时不时滴滴答答一下，就是很有规律的。这种情况呢是短路了。你电脑呢，我收到之后呢，主板拆开哈，确实有排除过显卡有没有短路的痕迹，显存供电是短着路呢。然后那个就你描述说的有个玻璃芯片确实是裂的，知道吧？裂了之后呢，我把玻璃芯片拆掉，玻璃芯片下面直接烧糊了。但你显卡那块啊，排除短路的时候，显卡是2路短路，一个是显存短路，一个是显卡短路。你的显卡是坏的，大概率你显卡烧坏的原因是因为长时间短路时间太长了，然后显卡也给烧坏了。对，有可能就是那个玻璃芯片它一直烧了。对，一直烧。对，如果说它不开机了，你直接把电拔了，它不在连电，估计你显卡可能会保得住。对，它一熄屏我就拔了，但是它一直自己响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因为它那个电池通着电嘞，你拔4六7不管用的。除非我自己拆机把那个电池拔了，因为我听见它一直在响，我就感觉那个地方应该是有问题，类似一个继电器，时不时啪嚓一下，搞了一晚上，第二天早上还在响。行，显卡是废了。其实你这个是办公本，你真办公的话哈，用不用显卡？你这个显卡换不换不当紧，就是不换也影响不大，因为这个你是换显卡，估计这种显卡换下来也要不少钱，知道吧？你换显卡，因为你办公的你也没太大意义。你要是个游戏本的话，你肯定换显卡。你这种换，你看你自己选择，可换可不换。我是建议你这样用也没事，就是不换显卡也没事。因为你那个平时也好像也用不到，就平时写代码呀就行了。那行，那就这样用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因为粉丝这个是办公本，所以我们就不建议粉丝换显卡了。而且粉丝这个显卡就是由于短路之后没断电，咔了一整天才嗝屁的。所以大家的电脑要是进水或者短路，不管修不修，一定要先断电。断电不只是拔电源，还得拔电池。如果自己不会断呢，就找附近的维修店。